張曉文。政府公布沙中線紅磡站工程調查委員會的最終報告，委員會認為工程出現令人無法接受問題，包括做工差劣、監管不力，又裁定港鐵和禮頓要為嚴重失誤負責。政府作為監督者亦都有部分責任，但認為車站連續牆和月台層板結構安全。委員會報告長達273頁，話在裁決車站結構安全前，已經知道建造工程在做工、監督和管理方面都有失誤，但相信失誤的嚴重程度不至於影響車站的結構完整。委員會又說工程確實有剪鋼筋的情況，但是並不廣泛，證據顯示不超過2%至3%的鋼筋被剪短，這個行為屬於違規，但是不會導致車站結構不完整。有幾次因為犯信的工人沒有合適的鋼筋可以用，而剪短另一款鋼筋來代替，沒有證據顯示他們獲公司批准或者慫恿下這樣做，禮頓和港鐵亦都沒有縱容剪鋼筋。至於北面、南面連接隧道和列車停放處，委員會認為只要加固，結構會是安全和適合作預定用途，但是委員會同時指出，建造工程有不少方面都出現令人無法接受的問題，包括地盤做工差劣、監管不力、管理水平未達到合理標準、港鐵和禮頓的項目管理系統存在失誤、沒有做好保存紀律的工作、檢查馬虎了事、制度崩壞，以致有大量 RISC 檢測表格未有填報，為數之多令人不安，裁定港鐵和禮頓要為各自的管理和監督系統出現嚴重失誤負責。路政署亦都未能夠及時發現缺失，多次未有採取堅決行動要求港鐵修正，政府作為項目的監督者亦都應該負上部分責任。地盤做工差劣和監管不力，以及建造工程的管理水平未能達到合理的標準。整體而言，調查委員會認為港鐵公司和禮頓各自的管理和監察系統出現嚴重失誤，而兩家公司是需對此負責。政府作為沙中線項目的監督者，亦應負上部分的責任。我哋會總結經驗，吸取教訓，努力作出改善，以期重建市民對鐵路工程的信心。